哈喽，Hello, 小红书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任浩。距离上一次我记得开开盲盒呢，已经有过呃半年的时间了。好，我就从这边开始说啊，这个是我的这个滑板啊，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是正常的我的一个正常板，然后这个是小鱼板，然后这个呢是它的板面。所以这一次呢又拿了一个新的盲盒过来，但是我们这一次不知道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所以让我们现在打开看一看，到底又能给大家带一些什么样的惊喜。 好，我们第一个可以看到啊，这个非常喜庆的一个大红色的一个盒子，我们就给它先打开一下，呃，开一个，好，好漂亮，什么也没有。好，我接下来我再开一个，哎，这里面有一个纸，写的是什么啊？花露水一瓶，没错，这是这是花露水了。然后平时呢，我因为 很喜欢我花露水的味道，然后我在房车上，在我自己的房间里，或者每次出行的时候，我都会带一瓶花露水。第一点呢，也是因为呃，可以防虫，虫蚊叮咬嘛，因为我这个很容易招蚊子，所以就是经常会被蚊子咬，然后就可以赶紧喷一喷。再一个呢，就是我小时候，因为我住在奶奶家的时候，嗯、呃，我奶奶就很喜欢用花露水，所以就是。 对于我来说，闻到这个味道就很有安全感，所以就是我无论走到哪里，我都会备上一瓶花露水，能让自己很有安全感的一种味道吧。对，夏天到了呢，然后大家其实都会去买一些花露水，但是我们一定要记得这个花露水啊，不要放在明火处和易燃易爆处。好，接下来我拆开第二个啊，第二个应该是、就是、这个，看看有没有啥好。好。哦 兑换券啊，一次拍摄的歇业券，嗯，这这个这个这个是,是什么玩意儿？这是一个，哎，嗯、既然有一个这个拍摄歇业券啊，那这个券我就好好保存着，嗯、可以下次偷懒、嗯、的时候可以用。好、啊，这个就是我平时用的最多的赢家小馄饨，然后。 这款，呃，这个防晒呢，其实是从去年开始，我从它这个包装上看，应该是升级过了啊。因为从去年的时候，有一位老师也给我讲了一些很多护肤的一些呃保养秘方吧，让我也了解到就是紫外线对于皮肤的伤害，紫外线的过多的直晒会导致你皮肤衰老的很快。后来选择了优家这个小团队。 说实话，这款是我至今用过涂在皮肤上最舒服的一款啊！我可以给大家涂一下啊，给大家看一看这个效果。就它涂在皮肤的时候，你会感觉它的这个非常水润，而且也非常容易稀释开来，整个感觉也不会很油腻、很水润，而且不会有很闷的闷的那种感觉。这款优悠,悠小蓝盾，它的这个成分非常温和，然后无刺激，然后像我这种就是皮肤比较敏感的人。 同时，就是用这个的时候也不会有任何对于皮肤的一些刺激。然后它的防晒指数呢是 SPF 五十加 PA 四个加。这款优家小蓝盾在阻挡这个紫外线的同时，还能够阻挡红蓝光，所以它的效果是非常好的。我给大家再说一个这个涂防晒霜的一个小秘诀啊，就是我们平时涂防晒霜呢，尽量是给它涂，这里就不涂了啊，呃，就是大概涂一个硬币。 一元硬币大小的这个量，如果说你小于这个量呢，其实你就无效防范了，对，所以就希望大家注意这个小点，然后能让你更好的防晒。嗯、那这个礼物呢，其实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这个呢也是我现在会随身带着身上的。那我们就开始拆下一个、嗯，加一个，那这个也什么也没有，再开一个，哎、这里还有一个。 状一张，好，又又又领了一个奖状啊！写二零二一到二零二二年度中积极向上、表现优秀，评为优秀循环进组打工人，啊，特发此状以资鼓励啊！奖励一朵小红花。<laughs> 这两年因为呃工作比较比较紧，然后一直都在。 不停的进取中，其实这两年虽然是很辛苦吧，但是我觉得也是在这个过程中学习到了很多，也不管是在自己的表演方面，还是在呃各个老师的前辈们的这个教导中，其实呃对于自身来说，我觉得还是有很大提升的。所以，嗯、呃，这个奖状我就领下来了。同时呢，也希望能够在后面的时间里面，等我们的新剧上映的时候，不负期望吧。 接下来再扣一个，呃，这个吧，这是什么呀？哎，哇，这不是我的那个头套吧？这一看就是一个头套啊，一看就是一个头套。呵呵我其实，在组里的时候，有些时候会买一些稀奇古怪的东西好玩嘛，然后平时也没有太多事儿。 除了拍摄，然后我在家里的时候就喜欢在网上去淘一些比较有意思的东西，然后就在家屋子里自己研究。虽然这个天儿有点热，可能也用不着，但是，哎、啊，好爷，你过来，我看看你能不能带上。你带一个，别动，o、no、嗯，还是不错的啊。 非常适合好运好，好也在这儿吧，坐，哎，好，OK，那就是我们的奥特头像，可以了，那我们就看下一个，好，我们随便这边还是拆这盘吧，看这张，哎，又是一张兑换券，一看到兑换券就很好，一次拍摄允许券。 一次拍摄允许值啊，行、哦，我先塞回去吧。好，看下一个啊，刚才那个卷子当然后没没拆过。哎，光脚拖鞋啊，好，这就是光脚拖鞋了。看起来，有有些人看起来可能觉得很奇怪，但是穿上它的感时候啊，当你穿上这个。 光脚拖鞋的时候，你就可以在房间里任意走动。然后呢，因为它也不是那种毛毛的，它是那种塑胶做的，所以它这个呃也比较凉快。然后呢，就是它的脚掌也也比较符合你的这个人体构造，所以穿上的时候你就不会担心这个脚脚下踩脏啊，或者是呃很闷热。它因为它这个其实散孔还是很大的，对，然后包括像。 家里有宠物的话，宠物也一定会很喜欢你这个大脚掌啊，会跟你脚掌玩半天。那么再来一个，OK，下一个就是指尖篮球啊，指尖篮球啊，这个呢就是指尖篮球，哎，这个就是平时放在房车上，呃、啊，没事儿的时候。就可以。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放在上面，好，OK，一啊，再来一下。 没劲。啊对，反正就是，平时没事儿的时候就可以自己这么玩一玩。而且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我很喜欢打篮球啊，平时我们拍戏工作的时候缺少一些体育锻炼。虽然拍戏已经很辛苦了，但是男生还是希望有一些。 就是体育运动能够在这个工作间隙中更好的增强自己的这个身体免疫力，然后同时也能强身健体。打篮球其实对于我来说就是一个，呃，就是一个完全放松的一种方式吧。压力大或者工作压力的时候，我其实会选择去打篮球去释放自己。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就是打篮球也会有一些，呃，危险，就一不小心可能会扭到脚啊，或者是伤到手指。就是在横店的朋友们就是。 约打篮球其实已经很难了，因为大家其实更多的选择去打羽毛球，因为羽毛球相对的比较安全。但是，呃，只要你保护好自己，也,也不要太强烈的一种这个对抗，我觉得其实也也都是可以的。只要是体育运动，我相信都是能够呃强健体魄，然后也能够去增强自己身体的一种免疫力的啊。希望大家也可以多多运动，少在家里这个玩手机，多去户外走动走动。天气。 慢慢也热起来了，然后外面阳光明媚，希望大家可以在户外的时候找到那一份不一样的快乐。今天的开盲盒呢，就这么结束了，然后呢，也希望下一期能够给大家带来更多不一样的一些惊喜吧。然后也可以给你们推荐一些真正好用和一些实用的东西，然后大家可以让自己变得更更更,更开心啊！就这样了，拜拜。